苗栗泰安山区，今下晡3点外，山壁有大石头连落来，撼到一只小客车，2个人死亡。8月7日，广岛原子弹爆炸80周年，日本广岛市举办和平纪念仪式，台湾嘛有代表去参加。南韩前总统夫人金建希因为牵涉收名牌皮包、炒股票，被检方叫去问话调查，检方案算申请逮捕令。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新闻世界，通我是苏眉，邀请大家踮台湾看世界，用台语了解国际大。今日节目头起先，就来看这已经连续2个多天的大雨，苗栗泰安的山区，今日下晡3点外，就有这山壁有大石头连落来，去撼到一只轿车。警消到场抢救，不过这驾驶甲乘客拢救无回来死亡。也那交通的部分，乡公所是已经来抢修。红色轿车尾翘悬悬，一粒大粒石头跌伫车顶，规台车严重变形。苗栗县泰安乡苗62至1线，7日下晡3点外传出山坪大粒石头落落来跌着车的事故，警消急步到场抢救，车顶有2个查甫人伫内底，驾驶59岁姓陶的查甫人救出来时阵已经无性命迹象。那泰安分队人员到达现场，发现2名患者直接没有意识。那目前已经将1名患者救出送往医院，那另外1名患者正在救治中。消防局表示，这台红色轿车是开往清安国小的方向，向去互大粒石头击到，驾驶送医抢救，到尾救无转来。公车乘客救出来时阵已经明显死亡。泰安乡公所是讲，道路山坪因为连续几天落大水雨，变甲真松软，才会造成不幸意外。初步了解，2个死者是大湖乡的居民。因为最近下了一整个月的一个好大雨。我们山区里面的道路，经过今天的太阳的曝晒，对这个交通边坡的路面都非常的松软。应该好像是大湖乡的居民，来这里工作，可能回去了以后呢，就碰到这个不幸的事情发生。泰安乡长是讲，大粒石头跌着车意外，造成苗62至1线双向交通中断，车内2个人救出来了后，公所随进行抢通作业。伫暗时6点这卡到已经会当单线双向通车，但是道路外边发现有路基崩塌，会持续警戒，同时抢修。民众这阵开车进入山区，一定要特别注意安全。记者采访报道。也那高雄的山区嘛有真侪大交通断站，第20线桃园路段、第27线六股路段、第29线南麻省路段拢有灾情。目前是限制时间甲车的动量下条件才会当过。也那是这变道的部分，主要是互运送物资甲紧急状况的时阵需要。登陆路的车队载着满满的物资，准备要送去受困几多天的桃园复兴3里。原地安算车7才会通的第20线勤河往复兴路段。车5尾暗公路局提早抢通一条临时便道。市府虽安排物资送入去各里，但因为便道敢若小型车会当行，部落也出动真侪铁牛车来斗载。车6早起，市府再次启动全地计划，送猪肉来山顶。这边全部进来，然后一起猪，让我们的全村的里民昨天睡得好舒服。除了通往桃园的路抢通，公路局嘛抢通要去南麻社第29线4.5公里的三明会路段，居民出入暂时无问题，不过临时便道有限时间，而且是5栋以下车才会当行。现在当地唯一的加油站也特别无油通卖。我们有看，差不多300公升了，很多人加了，大概没有几台了，那现在是每一台大概就是500块，只能最多加到500块。对。公路局强调，目前抢通的便道拢是应付紧急状况用的，包括第27线六股段20公里的崩山，即卖拢等咧抢通。另外，伫第20线六股段80公里的搜救行动，车6已经是第8天的走找。消防人员表示，车5有搁发现一块大体甲骨头，车6这天敢若找到一寡失联民众的相关物件。针对倒塌竹林及横倒树干进行切割及清除作业，经搜索现场共发现3件疑似与失联者相关之物品。公路局表示，目前山区的道路也是有真侪所在在抢修，虽望天气有较稳定，不过也是有危险性，民众若无必要，就尽量莫去山区。记者柯家族超用高雄场报道。红社台积电军两个前员工是偷摕2奈米制定的机密，16号日本一间设备大厂当家威力可创。双方约伫咧咖啡厅要交机密的时阵，去互检调现场掠到。这国科会是表示，台积电的2奈米制程是国家核心关键技术，非法摄了相当会当判12年有期徒刑，并科1亿的罚金。
今个月底传出检调伫德科附近的一间咖啡店，掠到台积电工程师亲像设备。根据了解，进前台积电资讯部发现有人异常登录翕资料了后，当下无出声，随即锁定手机当事人，通报检调。7月底，当自称设备大厂工程师甲台积电工程师约伫咖啡店翻翕机密资料时，检调当场掠人。业界传出国安会甲高等检察署介入调查案件，也毋哪这一件，伫最近2个月大概7、8件，亲像甲日本、韩国设备商有关系。我找一个已经做得比较好的 model 来看看人家怎么做，是在哪些环节上比较容易出问题。那这个其实可以降低我的学习成本。假设我找到对的参数，可以很快速的去解决我是目前良率太低的这些问题。目前全球有咧研发2奈米制定的业者，包括台积电预计今年年底量产，韩国三星甲美国英特尔也拢对外表示预计今年下半年量产。另外，日本晶片国家队 Rapidus 也咧试产阶段。Rapidus 它主要是跟 IBM 合作，那 IBM 研发这个制程也很长一段时间了。那这一次主要是试产，我觉得差不多这个时间也该试产成功了啦。那接下来的困难就是你怎么把良率调到够高。亲像设计设备案，理想东京威力科创是有名的半导体设备制造商，那是台积电发展2奈米的重要供应商，提供计算机甲设计设备，同时也是日本晶片国家队 Rapidus 的重要供应商。Rapidus 加设伫第3年，就当试产2奈米晶片，亲像想要加做日本台积电的代表。这一次这个泄密的主要呢是要给予这个日本的 Rapidus 这家公司，它要在2027年那么开始进行2奈米的一个生产。台积电最近也面临美国总统川普伫 CNBC 节目接受访问，讲台积电会伫美国投资3000亿美金。这个是假讯息，好不好？是川普说的。哦，那我不知道，因为我没有研究这个命题。也不过，蔡立下昼贵地会透过经济部发道歉声明，表示当下无完整掌握提问背景，实际投资机会由原由企业对外说明。台积电表示，相关资讯请以公司公告为准。公司新闻采访报道。美国的对顶关税明仔就要实施，咱台湾目前的关税是20%。行政院副总谈判代表颜慧欣是表示，未明仔就随停止谈判，因为这资通讯产品是也未超好势。也那总统赖清德是表示，行政院会提出特别预算，呼吁朝野都爱支持。美国对顶关税一定初期正式上路，台湾暂时性关税是20%。个人关心敢有调降空间？行政院经贸谈判办公室副总谈判代表颜慧欣，伊表示，初期未是台美谈判的截止日，原因是资通讯产品还未讲好，咱拢是连232条款做伙讲。争取希望可以在对等关税的谈判里面一并的也可以去讨论我们后续，例如像半导体这个232调查。所以也就是这样的一个考量，我们在这个总结性会议上面持续的去争取，在支持方案里面，事实上都可以来做一些支持，那也开放所有的产业可以来做申请。颜慧欣表示，台湾关税为32%降到20%，在美国贸易差额内底，敢若输后面调降比率第2济。若是受关税冲击较大的产业，像讲制造业的工具机、农渔业的乌蝶兰、毛豆、鲈鱼、飞蛾虎嘛受影响。对这代志，身兼民进党主席的赖清德表示，行政院会依照特别条例提出特别预算，若破坏现金1万块，敢有希望嘛引起关心。审议通过之前，行政院将尽快提出因应的措施方案，及时给予国内可能受到冲击的产业民众支持以及协助。赖清德讲，台湾尽力争取降低关税，不过谈判过程互在党质疑秘密作业。国民党主席朱立伦批评政府企业啥拢唔知，话讲爱适度公开。民进党这一次的谈判不但丢了面子，还把我们的几代累积的本、我们的根都丢掉了，这是台湾无法承受的经济的最大的危机。我公开呼吁周荣泰自己下台。整个内阁解散重组，到目前为止，卓荣泰选择躲起来。朱立伦认为，政府应该运用在野的力量当作谈判的条件。赖清德是话讲，朝野支持通过特别预算，协助台湾的产业。记者采访报道。8月7日，广岛原子弹爆炸今年满80周年。80年前，广岛市伫咧二战的期间是出产真侪飞机、军舰、炸药一寡武器。迄当阵因为日本无正式回应美军投降的要求，迄当阵的美国总统杜鲁门就下令动用核武器。
1945年8月初6，也就是咱人类历史上头一届动用核武器。美军伫咧3天内就向日本的广岛甲长崎弹2粒原子弹，分别是造成14万人甲8万人死亡。日本8月15就宣布无条件投降，也代表讲二次世界大战宣告结束。也若到即阵，今日早起，日本的广岛市是举办和平纪念仪式，除了日本的高官到地，也有120个国家地区的代表出席，当中嘛包含咱台湾。卡乡和平之争，所有人默哀1分钟。8月初6早时8点15分，是80年前原子弹伫遮落落时间。广岛和平纪念仪式登场，原子弹爆炸受害者甲官员代表献花，学生领唱和平之歌，并且放代表和平的奋照。日本首相石破茂也亲身出席，强调和平的重要性。核三原則を堅持しながら、核兵器のない世界に向けた国際社会の取り組みを主導することは、唯一の戦争被爆国である我が国の使命であります。ロシアによるウクライナ侵攻や混迷を極める中東情勢を背景に、世界中で軍備増強の動きが加速しています。广岛市长表达对国际紧张局势烦恼，为着让更加侪人了解广岛的惨痛经历，今年甲邀请方式对过去的交台解说通知，总共有120个国家地区参加，创下相关的纪录，其中也包含台湾。广岛和平纪念仪式登场，台湾首度获邀参加。我国驻日代表李义洋带着夫人一同出席，在现场还跟许多外国使馆人员互动。李义洋甲美国驻日大使格拉斯坐伫贵公桥礼仪，伊调讲把握这机会，甲伊来握手讲话。美国一直对台海和平跟这个安定那他们这个表达强烈的这个关切这样子也有行动来表示那这一部分表示这个最大的这个感谢。根据了解，此摆亲像广岛县市议会从中到3天推动，让台湾人出席。尤其伫台海局势相关的情况下，意义特别无同。台湾第一次来参加广岛和平纪念4点意义非常重大。我们当年台湾有很多是广岛研爆的这个受害者。第二个，这是台湾跟日本还有国际社会共同来反对战争追求和平的一个决心的展现。追求和平是台湾、日本甲真侪国家共同目标。伫原爆地，广岛向世界展现守护和平的决心，本来就是理所当然的代志。公司国际记者日本广岛报道。南韩前总统尹锡悦因为宣布戒严，涉嫌滥用职权，也封关伫咧看守所。即阵伊的夫人金建熙嘛，因为牵涉收乌西收名牌皮包，佮去炒这汽车的股票，互检方叫去问话调查。若是检方申请逮捕令，尹锡悦、金建熙就成做南韩有史以来头一对2个人拢去互逮捕的前总统夫妻。穿乌色西装外套长裙的南韩前第一夫人金建熙，正严肃行入独立检察组的办公室。近日大闹了后，金建熙面对媒体向吴锡安甲大众回失礼。 저같이 아무것도 아닌 사람이 이렇게 심려를 끼쳐서 진심으로 죄송합니다. 수사 잘 받고 나오겠습니다. 金建熙互人指控，捌伫2009年至2012年中间，甲交易员合作操控 BMW 汽车伫南韩的经销商德意志汽车的股价，高收价值2200美金的名牌皮包真侪项奢侈品礼物，涉嫌违反反贪腐法。 另外，嘛捌伫前总统尹锡悦政府期间干涉尹锡悦所属政党国会议员提名过程，违反选举法定真侪的罪嫌。韩联社报道。 即届检方传唤，互金建熙成做南韩史上头一个互人公开传唤的前第一夫人，是第三个接受检调机关调查的前第一夫人。前两个是金斗焕夫人李顺珠甲罗武宪夫人权良淑。一连检方会先针对操作股价、介入选举，也甲透过宪政法师专承培非法接受统一教相关人士拜托的案件进行调查。另外，独立检察组为了调查弊案，找去首尔看守所拘提尹锡悦，以刷甲 犯人衫脱掉倒伫涂骹，2点钟内扣劝伊4届，也是无愿意配合。到尾检方烦恼会发生安全事故，只好暂停执行法院签发的逮捕令，无强制拘提。不过嘛，通知尹锡悦，后一届执行逮捕令的时阵，若是唔配合，就会强制拘提。公司新闻单思董编译。
2028年的奥运会办伫咧美国的洛杉矶。美国总统 Trump 初五就签行政命令，宣布成立奥运的任务小组，由伊亲身来做主席。同时，这 Trump 也宣布讲，要参加的选手要先经过性别检测，敢若符合资格女性运动员才会当参加比赛。这项政策因为禁止下性别的女性来参加，这就引起争议。美国总统川普初五签署行政命令，宣布成立2028年洛杉矶奥运任务小组，由伊担任主席，负责调度国务院、司法部、国土安全部甲情报这部门，确保奥运比赛会当顺利进行。同时，对参赛者进行严格的性别检测，选手的检测结果若无合格，就袂使参加奥运。The United States will not let men steal trophies from women at the 2028 Olympics, so we appreciate the fairness and. 川普初二签署的行政命令，就禁止跨性别学生运动员参加女子运动比赛。美国奥委会嘛修改规则，禁止跨性别女性参加奥运。美国国籍甲移民局嘛煞伫初时宣布，会针对想要参加体育比赛的跨性别女运动员限制签证资格。少年团的做法显示，川普政府召集跨性别运动员参加比赛的企图。川普这任期拄拄着2场大型运动比赛，除了洛杉矶奥运，还有2025年世界杯卡球赛，同时，阁拄到建国250周年庆。川普表示，想要趁这机会，甲世界宣告美国是冠军国。川普嘛宣布，棒球会重回洛杉矶奥运。In 2028, the Olympics is bringing back our national pastime, baseball. Wow, that's great. Next year, we have the World Cup and we have the Olympics. Got them both. It's a great time to be a sports fan. 公司新闻张淑芬编译。加沙战火，当地人要一期失当的情形也咧恶化。即阵在民众无性命危险，才会当领到的米粉，都亲像白金同款珍贵。而且即阵在以色列时也咧发动攻击，因的总理纳坦雅胡阁暗示讲，按算要全面占领加沙。大批巴勒斯坦人初五对外以色列边境的坐金关卡行真远，摕面粉等去做。来自北加沙的阿拉伯文老师哈德尔也是其中一个人。一家人的人就可以摕登去食物来卫生。伊讲无性命危险领到面粉，真宝贵，敢若亲像白金相款。صرت حوالي 15 كيلو وزحفت 3 كيلو وجيت تحت اطلاق النار والله يعلم وودعت اولادي قبل ما اجي هان ودعتهم على اني ممكن اجي محمل او اجي مصاوب。哈德尔一家伫战火之下生活艰苦，四界流浪，已经伫无同的布棚内底搬6摆啊，处境是一摆比一摆较害。即大所在无壁无遐，只有篷布，小可早起而已。加沙卫生部讲，战火已经造成61000多名的巴勒斯坦人死亡。5月以来，警告几啊百人伫到分发的所在去领食物的时阵，互这个以军的炮火拍死。初五透早，爆炸声搁再充满伫加沙走廊的天顶。前一天，以色列连日真虚亮的画面公布了后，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讲扩大军事行动。伊国媒体报道，纳坦雅胡打算推动全面占领加沙，要召开内阁会议来表决。也佫包含以色列国防军 IDF， 也佫一寡退役内部高层拢表示反对，要求爱停火。מאחורינו, אבל עדיין יש צורך להשלים את תבוסת האויב בעזה, לשחרר את כל חטופינו, להבטיח שעזה... Inside Israel, there's a fierce debate over this step. A number of top retired former military and security commanders have now come out and called on Netanyahu to end the war. 以色列若真正决定占领加沙，会引起国际社会甲国内谴责，甚至危害人质的性命，会互持续22个月的战争搁再来升级。美国总统川普对着记者询问，表示家己无清楚伊方的提议是啥物，不过这主要是以色列家己的决定。公司新闻是会中编译。AI 哪来哪事行，即讲话语调声情就哪亲像真正人共款。这就互配音员是真烦恼，讲会去互 AI 取代去，会无头路。德国的配音协会就呼吁后面要赶紧立法，保障专业人士的声音著作权。Ich bin SpongeBob mit all seinen Emotionen。这几句就是真实的声音，伊是德文版《海绵宝宝》的魔偶灵魂，共另外有哈利波特伫德古世界魔法代言人。Und dann müsst ihr euch Filme ansehen. Mit künstlichen Stimmen von Robotern。虽然这平常时未出现的声音的名称，这摆决定站出来替家己讲话，反对影视业用 AI 取代配音的工作。Sie saugen die Mediatheken leer, sie saugen Homepages leer und
nur weil etwas abrufbar ist im Internet, heißt das ja nicht, dass es zur freien Verfügung ist. Also da sind ja einfach Rechte drauf: Urheberrecht, Leistungsschutzrecht, Persönlichkeitsrecht. 为了保护声音，防无限制复制甲输出，德国配音协会发起请愿，总计超过75000份的联署，呼吁政府制定法规，保护声音演员的智慧财产权，要求替配音员的声音进行 AI 训练，必须经过合法的授权，可以合理的理顺。Okay, und kommt. 随即个串流平台走向全世界，配音需求是大大增加。根据市调公司预估，2025年全球配音的市场规模会达到43亿美金，2033年预估会超过76亿。AI 想要抢这个大饼，方法不的确是行共生的路线。We've taken an approach of using those localization houses and those actors to have them contribute to the process and making the technology for them. 科技来愿意甲人类来合作，无的确应将这推动本地化配音的新利器。公视新闻温phong仪编译。来看美国芝加哥有一个特殊的社团，这团员会伫咧密西根湖想做喘气的练习，做煞就面对这湖来大声喝休、大声叫，小头压力。Going in 3, 2, 1. 几十人向密西根湖边大声喝叫，大家喝完，同齐欢呼拍扑啊，大声唱。这毋是抗议，也是艺术表演。这是一阵平日累着伤济压力的人，透过集体抒发的方式，将内心的怒气甲不满拢都释放出来。Picture us like a pressure cooker, and cortisol builds up in our bodies all the time. With if you're stuck in traffic, if you're having relationship issues, if you're having financial issues, whatever it is, the political climate right now. And I think that if you don't find a healthy way to let that go, let it go, then what happens when the pressure cooker gets too pressurized, right? It explodes. 荷兰德6月份创办大社叫俱乐部，起因是伊甲女朋友冤家2个人郁闷受气，散步到湖边，临时起意向湖边大声叫，原本惊起干扰到人，所以就顺便邀请3份人同齐加入。And I just said, hey, look, we're about to scream into the lake. I'm so sorry to bother you. Do you want to join us? And they were like, yes, absolutely. So I got like 4 people that day just on a whim, and we screamed into the lake. A few people cried, and then I looked right at my girlfriend. I was like, I think this is something that we got to start. And Scream Club was born. 大社叫俱乐部规模为几个人慢慢变做几十人，但礼拜二固定约伫密西根湖边，荷兰德兹卫生传领进行呼吸练习，所来就是进行3摆深沉的大声叫，透过集体发出声，团员同齐将累积的压力释放出来，做出净化心灵。英国行为专家研究显示，适时的大声叫会当舒压佮刺激脑内啡的分泌，互人产生愉快感受。团员认为，这个社团大家拢共款，家己的烦恼甲想法未受到批判，单纯透过大声话发泄情绪，是健康佮无害的治疗方式。公司新闻刘淑芬编译。感谢观众朋友收看今日的新闻，世界通我是苏眉。明仔载暗时11点，同一个时间，咱再会。